时我们在就是 night market 的时候，其实我是一个还蛮嗨的人，可是要在某种情况、某种气氛，我才会突然被就是开窍。然后那个情况就是一个大家都太害羞，然后我很担心，因为没有客人，然后小朋友很沮丧，就是不行，就一定要牺牲小我完成大我，所以就很，可是就是其实也是硬着头皮上去，就是一开始也是很可怕，这很可怕，就是不停的被拒绝，你就会觉得很可怕。可是你还是要勇敢张开双手，因为你后面还有小朋友在看。我就一直觉得，就是松马就在我后面看我怎么能够退缩？万一我退缩以后，他以后遇到客人就怎么办？就是我一定要比他更勇敢。然后就是抱了很多人，然后就很嗨这样。然后回去的时候，松马非常沮丧，就是他可能觉得皮胶没有卖得很好，很沮丧，然后在那边，然后我就是蹲下来，然后跟他讲了很多很多的话。就是可是其实就是我就是跟他讲说，就是我觉得他很勇敢，因为他踏出了小天使，然后看到外面的世界。然后今天除了你就是告诉，只是不是说我们要卖多少钱，是说告诉你外面的生活就是这样子。客人有时候买，有时候不买。你有时候就像你自己进入一家店，有时候你就是没带钱，有时候你就是没有喜欢的。然后生活本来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就是不需要沮丧，你就是要一再的尝试。我就跟他说，就是虽然你觉得我很开心，可是其实你也有看到我被拒绝很多次，可是你也没有看到我因为被拒绝我就回来就说哦不要我不要报，然后我就是一直在鼓励他，然后就是他后来就是有跟我说，就是他知道了，可是我那时候一直觉得他敷衍我，对，然后可是今天就从那个从卡梦普鲁克回来之后，我就开始很努力的抱小朋友，就是抱了任何我觉得可以抓到，然后抱住不会挣脱或是没有力气挣脱的孩子们，对，就是不管男生女生，对，然后就是有抱他们，然后我觉得很棒，就是我真的觉得你抱了孩子，孩子真的会抱你。今天超多小朋友就是除了戳我以外，终于多了一件事情，就是会抱我，不然他们都镇住，我都要这样走路。对，然后就是很多小朋友会冲过来就抱你一下，然后就走。然后小朋友也是像，就是 Lina， 就是 Sleo， 还有一个就是很小男生，小到我就无法问他名字，那一直抱一直抱，因为他每次一这样子，我就抱他起来转一圈，然后就不厌其烦，然后就觉得好感动。然后就今天就是周马还特别就跑来跟我说，就是大家不在抱抱嘛，然后抱完之后他特别跑来跟我说，就是他觉得那 market 对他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经验，然后告诉我说他永远不会忘记我跟他说 try again and try again，然后他觉得就是他不应该要忘记这件事情，他永远都不应该忘记这件事情，然后就觉得我不知道，我就觉得你真的有能力去改变一个人，就是我这么小，就这么瘦，然后又这么矮，然后就是事前准备又没有像大家那么充分，可是只要你就是很用心的在鼓励别人，就是你真的可以改变一个孩子，他对于就是以后面对这些事情的勇气。然后今天就是后来就是洗碗的时候，就是那个 Sony 就有段中文，他就说 Can I help you？ 就小朋友都一直在帮忙，然后我就把它拿给他，我就说，我就觉得，我就那时候就觉得就是这个 Can I help you 应该是我在小天使听到最后一次的 Can I help you， 因为没有事情可以帮我了，因为我没有事情要做了，我就跟他说不行，我要自己拿过去。他就说OK，I can follow you 然后后来就很多小朋友跟我们一起洗碗，然后松马那个时候又很认真的在跟我说一次说，他永远都不会忘记我叫他要 try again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就是超级世界无敌感动的，就是拥抱这件事情真的改变我很大。觉得我以后就是不管面对什么事情，就一定都会张开双手，然后接受包容任何扑到你怀里的，就是的人的孩子的老人的外国人的比你高2倍大的外国人的嘟嘟卡司机，对，就是你会更谨慎，可是你也会更勇敢。然后我觉得这是我一直以来就是很缺乏的事情。然后我觉得我会讲这件事情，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可以代表我们在这里发生的所有事情。比如说一开始你跟孩子们不熟，
然后也是打招呼，后来他们会主动找你。然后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从被动到主动。本来孩子就被你抱，而且像那个 John Bla 也是很好笑，就送我花那个男生，这辈子第一次有人送我花，就他送我花那天我就抱他，结果他就一直，可是因为他在墙角，所以就他也无法。对，可是就今天就是他跟 Slay 很好，我觉得他们俩一定有暧昧，然后他就拖 Slay 来，就把我带到那一边，然后 Slay 就说就这样，然后就把我带到一个地方，就说 John Bla 想要抱你，然后他就很尴尬，就是 John Bla 就是这样，然后就抱了他，然后就很用力的抱了我，对，然后我就觉得，就从一开始抱小朋友他会挣扎，然后到最后你抱，然后你还自己有点挣脱不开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件事情真的改变我，就是没有办法说多大，然后我大概就是在5分钟前听到大家说，就是出发前那个就是的目标嘛，然后5分钟前我就突然想到，那时候目标就是希望可以跨越就是语言障碍，就跟小朋友相处，然后我就突然觉得这样子的安排好奇妙，因为其实拥抱就是一个最好的方式，跨越那个语言，就是有些小孩子念一句英文都没有讲过，可是你们却那么的好，其实拥抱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方式，对，然后这是很大很大的收获，真的会改变我一辈子，对，我会记得，勇敢 try again。说说。